继续来看阿强啊，解放军的统战影片搁来咯。阿强啊的东部战区发布着歌曲，歌名是《甲胜利的旗仔插伫个宝岛上》，用台北101来做背景，啊，这个战机、战车甲军舰交出人。咱的学者来分析，讲这影片除了甲台湾宣示之外，其实哦，因上主要是要互家己中国人看的。 用101的大楼做背景，战斗机、战车、军舰拢总有充满警告意思。中国解放军上新的统战歌曲为歌名，将胜利的旗仔插伫宝岛上到歌词拢是危险。是讲除了新的装备甲武器，影片拢一直广告，千军万马，搁用无嘅影片表现出中华民国南京总统府被攻落的场景。 学者分析讲是要甲台湾宣示，更较先和中国人家己看。比较大的部分是在对内部做宣传，在内部告诉他们说，他们其实随时都有去做好对台作战的准备。那在93阅兵前后之后，他也会去象征的是这些武器是有用途的。 甲中国阅兵大内选比较起来，台湾由总统调这个全社会防卫论成委员会要满一冬啊。经过了解，9月20日会议。 将会突破以往以论成台湾民主影响的国际论坛的形式，邀请有20位国际来宾，包括夏威夷吉兰管理所的所长巴罗斯、英国太空署首席的科学家、芬兰紧急救援局执行部门的主任等等，也有10来驻台办事处相关的代表会出席。另外，包括美台商会、欧台商会、日本工商会拢会到位。当然，这一边也会希望跟国外进行取经。我们在遭受攻击的时候，我们社会还可以去运作，也可以去让这些国外的一些厂商或者是商会能够去更加对台湾的同志有更多的信心。要甲国际证明台湾有准备。 唔那要甲民主同盟合作，内外政备嘛要展现团结。Hello， 我是雷亚，想要抢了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赶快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